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菜菜。我今天要来试做冰箱泡菜。这在欧美呢非常的流行，他们呢会趁这个农作物大收成、大丰收的时候，把各类的蔬菜或是水果呢，利用这个醋，然后把它腌制起来，放在冰箱3-4天的时间，然后要吃的时候就要吃多少拿出来，非常的方便。好，这在欧美的这个家常菜里面经常的出现哦。好，所以我呢要来尝试看看。那我准备的材料有这些。好，因为我们是第一次做，所以我用 Costco 卖的这个万能醋来提高我的成功率。这样子我们就不用担心这个醋的问题了。好，那我们准备其他的材料还有，这个是迷迭香跟洋香菜，是为了增加我们这个泡菜的香味。还有2片蒜头，这个已经剥好皮了。那还有这个是芹菜叶，它都是为了要增加香气的。好，然后同时我准备一个可以密封盖上，这是很常见的密封罐。好的，这个是用来装我们的这个小黄瓜，然后冰到冰箱里面去。那同时呢，还有买了11条小黄瓜。那我们这次准备的数量没有很多，因为我们先尝试第一罐，以后成功了之后就可以大量的来做。据说像这样子的一个食谱啊，可以运用在所有你看得到、想得到的，例如芹菜，然后那个小的玉米笋，然后什么胡萝卜，就你想得到的这些，通通都可以把它放进冰箱里面腌哦。好，下次再来尝试。好，那我现在就要来开始了。好，这些小黄瓜呢都已经洗干净了，那我们就是把头尾去掉。然后这个高度我大概会把它从中间切一半，然后切1/4一下。接下来我决定3根一起切。这个砧板呢是我专门用来切水果的。我们的砧板要注意卫生哦。把它切1/4。小黄瓜口感蛮清脆的哦，这个夏天就是尤其又再把它做成泡菜，这样夏天吃起来就是不会太腻，然后呢脆脆的很好吃。对，没事的时候拿几片起来吃。剩下这些比较短的呢，我们也把它切起来，等一下可以来塞住其他的缝隙。好，接下来的顺序哦，就是先把芹菜放在最底下，芹菜应该是会让这些腌菜香香的吧，我猜。再来是蒜头1颗、2颗，再来是我的迷迭香撒上去，再来就是要开始来塞这些小黄瓜了。看那个照片哦，就是提示说就塞得越紧越好，所以我们现在要来排列组合。高度大概会抓离瓶口大概是有大概1.5公分左右，来放那些醋，全部的把它浸泡在这些醋里面正反面就稍微排列组合一下，塞越多越好。这几个太小了，换一下，塞进去，这样可以了。接下来 OK 好，看一下。哇，我有好好的把它塞满了，看起来也很漂亮，一条一条的。就是把我们的万能醋放进去，要把它倒到腌过这些小黄瓜。好，所以我们就豪迈的把它倒下去了。这个万能醋解决很多问题哦，把所有的调味料全部都调配好了，你只要增加自己喜欢的香料，改变一下它的香气。因为万能醋的味道腌出来是什么味道，也不太有把握。试看看，香香甜甜，然后酸酸的。我觉得好像有些做果汁的调味好像也可以哦，直接拿来喝，再多一点点。好 ，OK， 那我们把它的轻轻敲，让它的空气，然后它可能还有一些空间，再塞一点进去，把这个空隙补满，然后留几根比较短的。每次敲都会有几个气泡冒上，很想一次就成功。再多做挤压空气的动作，就会随着我这样子动它。对，我的娘娘也觉得我这样做很好，她在鼓励。好，接下来我要把它密封盖子盖上，先把边缘拆后，接下来就把它盖上盖子。所以我觉得太多，好像会爆出来。对，爆出来了。这样摇起来，再擦一次。关起来一次。
好了，完成啦。完成啦！哦，看起来有模有样，真的是太棒了。那不晓得味道会怎么样？就外观上来看，我觉得是成功了。你们觉得呢？你可以试看看，全程花不到10分钟，超快速的。好，接下来就把它放到冰箱里面，大概放4天左右，4天，对。然后呢，如果你也想尝试看看呢，买一罐万能醋就可以解决你调味上的一些问题。只要买很多小黄瓜切成长条形，这样子操作非常简单，大家一起来尝试看看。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呢，我待会会在影片中公布这一份食谱，然后欢迎大家一起来尝试看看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请订阅、按赞并开启小铃铛，来以便于接收我们第一手的资讯哦。拜拜。